剩下两件衣服，对。哎，真的，我觉得这两天我们都要跑南部，像昨天在高雄啤酒节，然后今天在台南，我觉得南部真的天气热归热，但是我觉得南部人还是比较热情的，真的，这是实话，真的，也实在了。我跟你讲，北部人也是有很多很好的，就是粉丝朋友们，但是也很多在那边 get 起的 ，get 起的，对，所以就需要我们派对一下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是要朝着派对。好，问题来了，杨松，问题就是，好，等一下我想一下，你想一下问题是不是？好好好，现在有奖。好，我想到，杨松他爸叫什么名字？我操！我靠！帮我拿给他，那么厉害，帮我拿给他，给他给他给他，谢谢。好好好，那洋葱他妈呢？不知道。好，算了，不要再问了啦。好了好了，张素月谁知道？哪里？好，你确定要送吗？那洋葱他妹嘞？陈立宇，对对对对。哦，啊，我姑姑嘞？他姑姑嘞？你是他家的谁啊？你怎么知道他家全部的人的名字？好了。我觉得在周末的夜晚，我们必须要唱一首歌。这首歌虽然说天气还没暗，但是我们想要让这边像是一个傍晚的一个派对的场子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唱我们第一张专辑的这首主打歌，叫做《打铁》。下班游，今天礼拜几？今天刚好礼拜六。要喝啤酒，要把妞，准备要打low low。要去哪里喝？要听什么歌？不管 disco 电音嘻哈，还是你都听罢了。夜生活万岁，当天无罪。我年轻就是本钱，有一天又要宿醉，没必要宿醉。生活就是这么的干脆，都喝都茫茫，视线保持茫茫，走路都很慌张，打团就在刚。你今天别回家，今晚 party night， 一叫你出名，他们吓你今晚走回来。哦，那个辣妹那么辣，哎呀我的妈，你哪里还蛮高妹，高来走回 party 呀？来个 party， 嘿嘿，如果个 party， 来来，我来个 party。Oh, 来吧打铁 ，I'm party superman， 来看我跳得最高，我是 Super Mario， 我派对 every day， 有遇见我的妹，就像有吉隆回答爱上他的 Mario， 哇哦，这 party 嗨到爆，还有人吹口哨，就连在包厢都有人在嗑药烦恼，随身带保险套。不怕被仙人跳，背不过多穿破，拿我来教。你今天别回家 ，Party night， 你叫你出名，他们吓你起迈走回来。哦，那个拉面那么辣，哎呀，我和你妈，你哪里怕麦干没干烂社会 Party 呀？陈一郎 ，Party， 哎呀 ，Party， 嘿嘿，为我的 Party。谢喽，谢谢。我们在台上见签名。好，谢谢九一，谢谢。